危机来了，灾难来了，不同类型的群体啊，企业方面不同行业都会受到影响。党中央在研究的时候特别想到了我们的中小企业，已经出台了一些政策的组合拳，会随着形势的发展变化及时予以一些调整。总的就是不要让我们的中小企业受到一些根本性的影响，并且能够尽快的恢复到一个好的状态，而且还可以有新的发展。我这次来就是做调研，来听一听你们的意见，采取更有针对性的一些